又到了一年的冬季啊，今天再跟大家开始要说一下这个冷却液切换阀的事情了啊。去年冷却液切换阀漏液啊，但今年呢其实还是漏。我教你们怎么检查啊。首先，机盖打开，这一块盖板怎么抬起来，在这个位置你手伸进去摸啊，这里还有这里，2只手左右托住往上抬，看到没有？这2个头就被你抬起来了。抬起来以后，左边一个头，这里右边一个头啊，手伸进去往上用力。这块盖板就下来了，好吧？盖板下来以后，冷却液切换阀就是这个东西，在这个位置啊。那么你怎么去看它漏没漏呢？首先检查冷却液切换阀的周围，包括这个阀体上面有没有绿色的冷却液，这是1。2，检查这个铝合金杠上有没有这个液体的水渍啊，比如说这个就是水渍啊。这个水渍的意思就是它漏过啊，漏过。那这个没什么不严重啊，这个呢是装配的时候滴了一滴。然后这个绿色的呢是油漆，无关的啊，搞清楚啊。这种绿色的是油漆啊，然后这种一滩是水渍啊，你去检查有没有水渍，有没有绿的啊残留液体，如果有，你去 4S 店让他们判定你是否需要更换啊。首先这是1，然后2，如果你漏得很厉害，如何检查冷却液的液位？来这边，这个就是平衡壶，冷却液的平衡壶。车子呢停下来以后，你过个15、20分钟，让它冷却一下以后，你去打开它，否则的话会有那个液体喷溅啊，容易烫伤啊。然后来看一下。这个冷却液切换冷却液的平衡壶呢，看到吧 ？Max 啊，液体没过 Max， 证明是一点都不缺。这是一台25款的 i3 新车啊，刚刚提，所以它是不缺的。如果这个液体呢低于这个 Max 了，那么你就要去检查一下了，你这个液体漏到哪里去了，好吧？这是2件事情。第3，很重要的啊，跟大家说一下这个 CCU 的问题啊。按道理我不应该跟你们说这个消息的，但是呢，说一下吧啊。24年5月份以后的 G28 BEV 车型。11千瓦的 CCU 换成了7.4千瓦的 CCU， 也就是你们所说的 i3 车型，比如说原来可以支持11千瓦380伏慢充的，现在只能支持220伏7千瓦慢充，就是在这个上面的区别啊。换了以后，供应商也换了，不是松下的了，现在是台达啊，中国台湾的台达啊，这是一个问题。然后今天要说的是有技术升级召回，但是这个技术升级召回呢，你们 4S 店可能还没有接到通知，逐步会通知你们的。那么你们怎么去判断需不需要给客户进行升级呢？看这个名牌，名牌上面是台达的24年5月份以后的7.4千瓦的 CCU， 需要给它升级到1124 540版本及以上的版本啊，注意一下。然后最重要的是，这个技术升级是自然进电。自然进电的意思就是你有事了你去啊，他不会主动的去通知你，因为这件事情不着急啊。那么你作为车主，我的意思是你可以跟 4S 店约一下，你有空吗？有空我来做一个升级啊。我是24年5月份以后的车，我有这件事情，但是你过2天啊，现在 4S 店还没接到通知，你说了他也不知道什么事情。约好时间，不要扎堆，有空就去升1124 540以上的版本就可以了，好吧？这件事情跟你们说一下啊，也不要太着急啊，不要太紧张啊。就是一个技术升级啊，针对 CCU 的逻辑标定的一个技术升级，好吧？那基本上，冷却液切换阀的事情，如何检查冷却壶液位和 CCU 技术升级的事情说完了，最后顺便说一下空调异响的问题啊。你们 i3 车型用了一段时间以后，如果在车内听到突的震动声音，就是这个东西和车体发生了碰撞。那么把这个螺帽拧开，里面垫橡皮、毛毡、海绵，随便你垫什么东西，垫个硬板纸都能好，垫在这里就可以解决空调异响问题，好吧？那么今天就把这些问题跟大家说一下啊。今天视频先到这里。